家好，我是邱平，我现在来到了甘肃的河西走廊。今年准备是进新疆，河西走廊呢算是必经之路。我现在呢是在张掖的三丹县，刚刚在国道上行驶的时候，一路都能看到祁连雪山，非常壮观呐。那个明长城也一路能够看到，和祁连雪山相当于是并行。在国道上行驶的时候，看到有一个指示牌，写的是汉明长城景区。我对这个长城比较感兴趣，就拐进来看。结果万万没有想到，这里呢竟然是一个千年关口，在2000多年前就有了，并且呢后面在这里建成了。这个地方属于河西走廊的一个咽喉要地。现在我们就来看看千年古关河西走廊的咽喉到底是什么样的。河西走廊相信大家非常熟悉的，自古以来呢就是一条军事要道。在汉武帝时期派霍去病打通了河西走廊，后面进一步的呢有了丝绸之路。那么河西走廊呢就是中原王朝连接西域的必经之路，也是丝绸之路的必经之路。那么今天我们所在的这个地方呢，它是河西走廊的必经之路，一个咽喉要道，叫做甘凉咽喉。在汉武帝时期派霍去病打通了河西走廊之后，就在这个地方设置了一个关口。为什么会在这样的地方设置关口呢？大家都知道，设置关口的地方无外乎就是军事位置非常重要，易守难攻，一夫当关，万夫莫开。这个地方就是如此。它呢是叫做峡谷，祁连山、帽葫芦山都在这一块地方，形成了大概一条2.5公里的峡谷。也就是说，河西走廊最窄的地方大概就是在此。那自然而然的话，就要在这个地方设置关口，乃至建城，同时呢修建长城。在这里呢有汉长城，也有明长城。我们今天来看的呢就是峡口古城，旁边呢是312国道以及连霍高速，是丝绸之路的重要驿站。因为整个我们走312国道或者是连霍高速，基本上都是沿着河西走廊一路都能看到那个祁连山的。峡口古城是古丝绸之路的必经通道和军事要地，也是中原通往西域的交通要道，更是汉明长城的屏障，就是保护长城的。我们整个看河西走廊长城，它隔一段时间就有一个大的城堡，因为整个长城沿线是有人生活嘛，那必然而然的话就有一个城堡。你像我们之前看过的永泰古城、嵩山城堡等等，都是如此。在汉武帝时期，就是公元111年，在这个地方呢设置了县。在明朝万历时期呢，这里呢建造了一个古堡，就是我们今天来看的，叫做峡口堡。它是当时甘肃巡抚来这里建造的。最开始的时候，这里驻兵了702名。它既是一个军事的重镇，同时呢也是驿站，就是当时走河西走廊的官方文件以及呢商人都要往这里通过。从而呢在明朝那个时期这里就开始兴盛了。应该说在清朝达到顶峰，清朝这个长城已经没有那么重要了，并且清朝把整个河西走廊包括那个西域基本上都弄成管辖范围。那这里呢就是一个商贸重道，平面整体呈长方形，坐南向北，南北长750米，东西宽244米，总的面积达到183000平方米，非常大呀。古城呢有东西2门，整个城墙呢也是我们经常说的夯土结构，在外面呢用砖包。我们是在西门的外面，当时这里呢也有一个城，可以看到前方呢是那些长城，汉明长城都在这里来到河西走廊，主要看到的就是汉明长城。当时霍去病打通河西走廊之后，汉武帝呢设立了河西4郡：敦煌、酒泉、张掖跟那个武威。今张掖宁武威嘛，这2个地方呢是非常关键的。那么为了把那个河西走廊一直控制在汉王朝手里，他们就随即在整个沿线建造了汉长城。其实我们在路上有时候看到的是明长城，但是偶尔也是能够看到汉长城的。明长城的规模明显是更大，汉长城由于历史呢比较悠久，很多呢就算是
风化了，没有多少了。你看这个明长城，估计呢也有10多米高，这就是明长城呢。整个河西走廊最不缺的是这种长城，它这个长城看看上面有多宽。这里以前我估计本身就是有道路的，因为当时长城上面肯定是可以站人的，宽度差不多有2米，而且呢上面还有垛口，这个一般是叫做女儿墙，就比方说外面的敌人攻进来，这个女儿墙呢可以挡住一点。来到这个上面发现错了，这里应该属于城墙，还不属于长城，长城在外面一点，隔了100多米吧。因为我们在这里看到马面的作用大家都知道了，一个防御的犄角，就是说如果敌人从长城进来之后攻打这里的话，两边可以攻击来犯之敌。那么我们现在所在的这里应该属于外城的城墙，这里属于外城，内城呢是在那一块，远处呢就是祁连山，大家看看祁连山壮不壮观？祁连雪山呢，城堡呢就坐落在这个山脚下面，护卫着河西走廊。我们今天走的那个312国道跟连霍高速就在那一块。那么为什么会在这里设置一座城堡呢？大家看一看啊，南面就是祁连雪山，祁连雪山的对面呢是帽葫芦山，中间呢是一条峡谷，它这个山到这里就结束了。你看过来的话就是平原，非常宽广，而这边一直往那边过去的话，全部是山脉。那么如果敌人要走河西走廊，他就必须走这条峡谷。那么这座城堡呢，刚好就在这里扼守了这个峡谷。城堡在这里，外面是长城，这样的话作用就体现出来了。在这里就能看得到城墙的宽度，明显应该是没有长城那么宽。长城的话更大一点，因为当时是有人守卫着。那边有一个巨大的烽燧，应该是后期修建的，我们去看看，可以爬上去。大家看看这边，全是雪。如果路边没有指示牌，谁能够想到在这样的地方竟然会有一座古城存在？这个外城看起来应该是当时的兵营训练场。最开始的时候，这里呢有702名士兵在这里。那有士兵，自然就有家属啊。因为明朝实行的是军户制度，就是在这些河西走廊当兵的人呢，属于世袭制。你父亲呢是在这里守卫长城，可能呢你儿子、你孙子都在这里。那么自然而然的话，家属在这里，从而我们可以看到整个长城沿线呢有很多古堡，它其实就是这种意思啊。在长城有一个小的古堡，那是用来那个值班的，我们刚刚在路上就看到了，估计呢就100来平米。那么当时守卫长城的人就在那里。其实啊，我们可以看到现在那些古堡，包括长城沿线，都是有很大的积雪，可以想象当年他们多么辛苦。你像我现在站在这里都感觉有点冷，这里还是3月份，你像冬天更不得了了。在当时明朝那些守卫长城沿线的人士兵啊，真的是很苦很累，并且呢，他们很多时候啊是自给自足，就是属于屯兵制一样的，要守卫长城，可能还要自己种植粮食。那么他们家族呢都在这里，士兵有700多。那如果按照整个家算的话，估计当时起码可能有2000人在这里。这一块呢属于活动场所，也是属于练兵场所。那到了清朝的时候，这里呢可能就是商贸往来，在这个地方，因为在这个古城里面呢有店铺，还有各种娱乐的。一开始在远处看，我以为是属于烽火台烽燧，走近才发现是一个点将台，这个很好理解了。将军阅兵的地方，如果有敌人来了，就在这里阅兵，然后准备出征，也是讲话。同时呢，是平时训练兵士将军指挥的地方。上面13米，下面2.5米，是一个铝字形，看起来是不是经过修缮呢？上面是可以走上去的。上点将台之前，先看看旁边也有遗留下来的建筑，这里应该很好看得出来了，是当时的翁城，属于外翁城啊。
整个这个古堡是分为内城和外城，外城就是我们刚刚走的训练士兵的地方，比较空旷，没有什么建筑。但是呢，它城门一定有的，这就是典型的翁城。等一下进了内城，同样也是有翁城的。这里是由于时代的侵袭，把很多都覆盖了。我们走过去就能够看到这个翁城到底有多高。这个翁城可能有15米高。当时呢，那个门应该是在那个位置，然后从这边一直延续那边过来，这上面都可以走上来的。真的是非常震撼的。当时的城门通道就在这个位置。来到河西走廊啊，就是一部中国的历史展现。当时建造这座城的时候，大明朝的国力还是挺强盛的，因为经过万历前10年的改革嘛，就是张居正改革，大明王朝的国力是蒸蒸日上，从而呢，在整个西北啊，很多军事设施都开始完善新建。你像永泰古城是万历时期建的，这个呢也是万历时期建的。同时我们在很多地方看到长城包砖也是属于万历时期。非常可惜的就是张居正去世之后，遭到万历皇帝的清算，他的改革很快就没有了。那大明王朝呢，迅速的衰败了。特别是万历皇帝有20年不上朝，当时朝廷的斗争非常激烈，对当时的后金战争失利，基本上就更快了。你像万历皇帝去世之后，大明王朝很快就灭亡了。我们就算一下嘛，万历去世之后，隆昌皇帝1年，木匠皇帝朱由校是6年还是7年，我忘记了。崇祯皇帝朱由检17年，那总共呢还不到25年就灭亡了。明朝一灭亡，清朝入主中原，后面统治河西走廊，那这些万里长城就没什么用了，慢慢的有一些就风化破坏了。像前方这些古堡呢还有点用，因为位置比较关键嘛，就变成了一种商贸往来的地方。现在呢，我们就去这个点将台上面看一看。这个点将台应该也是经过修缮的，真的时时刻刻都能看到祁连雪山了。这里现在是经过修缮的，要不然肯定是没这么好走。现在可以把自己想象成古代长城沿线的一个将军，准备上点将台去看士兵训练，或者是说有敌人入侵来了，在这里指挥作战。这应该是我第一次走到点将台，来到这边的视线真的是很好啊。当时的将军可能就站在这一块，看下面。看了外城，现在来内城看一下。这边相对来说保存的比较完好。这是内城的城门，也是西门，在旁边呢也是属于翁城。这个翁城也挺大的，感觉啊，这个内城的翁城比外面的更大。这一块的城墙很多都倒塌了，只剩下残存了。它这个城门洞完全是用砖砌起来的，在上面呢覆盖了一层黄泥土，夯土嘛，两边都是夯土啊。以前都是有砖的，后面不知道是不是被拆了还是去哪里了。我看到里面有车，应该是还有人在里面居住的。在这里有一个洞，应该是当时值班人员休息的地方。由于这个城门呢是经过修缮，像以前那些门栓的痕迹已经没有了。现在我们去里面走一走，这个风好大，很冷。我看到有牛还是马在那边，就证明里面可能还有几户人家居住啊。一进来感觉是豁然开朗，它里面呢也是一条这样的街道，在这里能够看到城墙内部的模样了。以前这里应该是有人居住的，后面拆掉了。城墙上面呢有砖，然后用那个黄泥土包着的，这个不知道是什么时候的，感觉不像是原版的。这个算是城墙了，来看一看这个内部结构是什么样子的，可能跟长城差不多啊。明显的看得出来，也是一层一层的。
它是把戈壁滩上这些黄土暴晒、炒好多遍，然后呢再加工、压实，每一层进行压实，从而才有我们看到的一层一层叠加上去的这个模样。现在就来这些院子里面看一看，这就是很早以前大西北人们居住的地方，基本都是一层啊。在大西北这些荒漠戈壁上面，你很难看到2层的房屋的，因为你建得越高越难保暖。这种戈壁滩上面又没暖气，那只能弄矮一点，把墙弄厚一点，让大家舒舒服服的住在里面。为什么我们在新疆也好，甘肃也好，戈壁滩上看到的很多房屋，就是以前老的房屋啊，都是石头跟黄泥土建造而成的？这主要是由于在戈壁滩上面，基本上只有黄泥土和石头，这木头跟砖是很难的，从而用这些建造起来。包括我们在新疆看到的很多古城遗址，河西走廊上看到的也是一样。这里当时应该是一户人家居住，全部倒塌了，已经没有剩下什么了。然后现在往里面走，那里面可能也是好几户人家吧。我们一开始说，当时建造城堡的时候，这里有700多名士兵，那加上家属的话有2000人。那到了清朝，这里可能更繁华，巅峰时期的话有几千人，又是商贸重镇。这里后期可能是改成养殖的吧。像这些房屋，就可能是几十年前修的。看看里面还剩下什么？这种木门应该就是80、90年代的，90年代的吧。哦，里面是这样的，有一个炕。那么当时就睡在这里。这里面看起来搞得还挺干净的。在大西北很多院子里面呢，都栽种了一些树。这个是什么树我就不知道了。那隔壁呢又是一户人家了，也是没人居住的。在这里看到一口井，不知道是不是他们喝水就是靠这些。不过看起来不是活井，这水是冻住的。难道这个是水窖吗？搞不懂啊，有知道的可以说一下。这里又是一个院落了，布局都差不多啊。我们刚才看到的也是一样，大西北都是住的炕啊。看这个房屋，看这些房屋，应该是80年代或者90年代初弄的。这也是一个房间，这个还挺大的。大家睡过炕没有？我好像还真没睡过。这些地方地广人稀，从而才导致每家每户可能是有一个院子吧。反正大西北是这样的。这里还有个医院的标志，那么猜想这里应该是拍过影视剧了。哇，风好大呀！前方看到修建了很多房屋，这里难道是在打造景区吗？这些可能是民宿啊，不过现在关闭着。这些都是新修的房屋，弄得还挺别致的，上面还搞了一些稻草覆盖在上面。整个河西走廊这些古城古堡很多，我们现在看到的是明朝开始修建的，到了清朝加以修缮。因为清朝这里比较繁荣嘛，包括上个世纪早期的话，这里都比较繁华，也经过修缮。在河西走廊还有很多汉朝时期的古堡，包括唐朝时期的古城都有。这又是一户人家，弄得还挺不错的。前方那个房屋都比较新，还贴了瓷砖，不知道是不是10几年、20年前搞的。这里还锁住了，其实没什么用啊。现在是放了一些草，这个估计是牛羊吃的。因为在大西北，包括内蒙，冬天是比较冷，会被雪覆盖，从而呢，他们提前要把那些草储存起来，让牛跟羊吃。你好，就这里面还有几户人呢？我老是活2户、3户。刚刚碰到那一位，我们应该叫奶奶，她今年74岁了，她应该是在这里生活了很久。他们家里的人全部都出远门去上班了，就剩下她在这里居住。她老伴已经没在了。我问了一下她，她说整个这个古堡里面，现在大概还有3户人家居住，
以前的话比较多，现在呢，要不是搬到远处去了，要不就是搬到旁边去了。旁边也是一个村落啊，因为在这个里面生活确实是不太方便。这边有电，就证明是有人居住的。牛，他们在这里养殖了一些。这一户应该是有人居住了，不过也是大门紧闭，对联都比较新。我敲了一下，没人做声，你就算了，不打扰人家了。现在就来到了这个古堡的中心了，这个叫过街楼，处于整个古堡的中心，始建于明代。看这个建筑的话，也有段历史，就算不是明代的，那么也有可能是清朝末年到民国初年的。啊，这里有一个人去农忙了，他可能是住在旁边的新村。你好，来玩的。这里还有多少户人家？这里面？街里面只剩2户人家。啊，2户人家是吧？对。然后你们现在都搬到这外面了，新村是吧？对。哦，你像你们也是养殖的。对对对。一开始听那位奶奶说，这个古堡里面住了3户人家，现在听这位大哥说，这里面现在只有2户人家，而且还是搞养殖的。他以前住在古堡里面的人呢，现在是一个都没有，要不是去县城了，要不是搬到旁边新村去了。因为这里面是不太适合生活，房屋呢可能是比较老吧。这位大哥养了200来只羊，20头牛，也算是一个大的养殖户了。现在我们已经走出来了，他们喝的水好像就在前面不远处，不知道是不是龙水呀？远处就是长城了，这里就是他们新村，就挨着这个古堡。这些新村他们住在马路两边，房屋也是新修建的，这样就好一点。感觉这里现在大部分都是养殖。来到这条街道上面，看到的人就相对多了很多了。这些就是长城了，明长城，明朝修建的，在河西走廊非常多啊。这个长城基本就跟祁连山平行的。这个长城就不用过多的介绍了，我们在河西走廊以及河北、陕西看到很多了。河西走廊的历史太多了，今天我们又打卡了一个地方，也算是见证了河西走廊的历史。不过就算再辉煌，也会有所改变。你像这个古城，算是辉煌兴盛了400年，如今呢只剩下2户人家在此居住。那这个视频我们就到这里了，非常感谢大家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